是林香。哎呀，林香爆出大谈地下恋情，乐天女孩林香出席节目宣传，话题当然围着恋情转。我的理想型呢，就是我之前都很常分享嘛，我喜欢有点颓帅风的，就是看起来有点黑眼圈啊，有菜花的感觉。阳光的男生也很喜欢，就是爱运动的人。理想情人条件怎么听都像是在对马杰森隔空传情，条件通通吻合。希望大家就是可以给我一点点，就是空间跟时间，对，就是工作中有认识到这样子。基本上我都是从工作中认识交友的，就是感情中我觉得互相照顾很重要。比我大或是比我小，我都没有特别的，就是列入考量。细心守护刚萌芽的爱情，林香马杰森相差四岁的姐弟恋也没让林香掉粉。不过和球员交往是否违反球队禁爱令，要理对。恋情曝光后，林香依旧在场边热力应援，丝毫不受影响。乐天桃园也回应，因为双方有合约关系，短时间内不会有积极动作。也就是说，在合约结束前，林香应该都不会离队，粉丝可以稍稍安心。而同样发生在乐天球团，前啦啦队员倪轩去年十一月爆劈腿队内球员陈诚威，倪轩在今年一月中合约期满退出乐天啦啦队。另外，球员邱丹与前乐天女孩李芳交往，李芳退团闪婚，现在两人修成正果，准备迎接新生命。啦啦队和球员互动频繁，难免日久生情。金星外黄品汉同样云采访报道。